今天行政家中的对境外老来的口证提案，对对印尼来台办工作的三十人申请，其中三对年金都金都没准头，韩国对的检疫期门过后安排筛检，证明是近期确诊。美国飞出药厂同德国 BNT 共同研发的新冠疫苗，今日宣布对预防新冠肺炎的有效性超过90%。国内专家表示讲，对防护力的维持时间，成年人同老人家好共用的，限外这个继续观察。世界卫生大会 WHA 第81会议，在中国台北下台办参加完模拟会会议讨论，中国台北有强调台办提出的焦点以从严格来做。卫福部长陈时中表示讲，参加国际组织为一步一步来，为技术达标。总发言副台经验者副经理向刘文南明言，十一人买的不是医疗用的最美140万兆，这个加州最美国家出的便宜医材公司合肥包装卖出去赚钱，难道体检署严厉整洁，只有加州文书立办有司法提得出起诉机。巴西卫生机关近日上面表示说，伊在参加中国研发的新冠疫苗实验结束测试时出现不良事件，这个不良事件包含死亡，还有有可能死亡的副作用，严重残疾、肺炎同先天缺陷也都，也激进暂停试验。